公安同志，我闺女就是被他们给拐卖的。你胡说八道什么？谁拐卖了？前菊花是吧？有人举报你拐卖儿童，我们要搜查你家，麻烦你配合一下。有人举报，那我就犯法了。犯法也得讲证据吧？你们说我拐卖就拐卖呀？我家年糕呢？我家年糕在哪？年糕！见年文警要往里冲，朱大几兄弟立刻挡着前面。你敢冲，我们就打你！芋头村的人一见，顿时一窝蜂冲上去，把朱家兄弟教训了一顿。这里怎么还有个小木门？里面放的啥了？你管我是放什么的？跟你没关系，那是我家放农具的用的。放农具你还上的锁？什么金贵的农具？救命！这里被关了孩子，快救人！闺女，你怎么了？别吓爸爸，哪里疼啊？哪里都疼，好疼啊！前婶子一直打我，还说我要是敢吵闹，就把我淹死在水缸里。屋里屋外的人齐齐扭头盯着前婶子。这丫头胡说什么呢？我什么时候说过这话？前菊花，你现在还有什么好说的？赶紧跟我们走。这是年家人同意的，是年家同意的。他们家拿了我的彩礼，我是冤枉的呀！我就是孩子的爸，我没同意，我从来就没有同意过。你说的彩礼钱，我1分钱都没见到，我也不可能卖我闺女。公安同志，他在胡说八道，现场找到了孩子，他还敢胡诌，简直无法无天。年糕自个愿意跟我回家的，说他天天住猪圈，想跟我回家住啊。我不认识他，他说他是前婶子，还说是我爸我妈让我来他家的，还给我糖吃。我要回家，他就一直打我，我害怕。这女人是人贩子，我告她拐卖了儿童。她就是拐卖儿童，把孩子关在那么小的房子里，孩子被吓得一声不吭。她不是人贩子，她是什么？人家爹妈都没同意，她偷摸把孩子给带到自己家关起来，又打又骂，还恐吓小孩要弄死他，还有什么好说的？正常人干不出这事儿。公安同志，先前他们家之前还去打砸年糕的家，他们就算不是拐卖孩子，也是抢孩子。有什么话等到了局子里再说，我们不会放过一个坏人，也不会冤枉一个好人。最后钱菊花是被公安强行带走的，朱家五子一见冲上去想把老娘抢回来，引发了跟公安的冲突，最后在芋头村村民的帮助下，把钱菊花跟朱家五子一起带走了。自钱菊花被抓后，年奶奶慌了。娘，这些话公安问了你才能说，公安不问你一句都不要说，宁肯不说也不能胡说八道，听到没有？不说。当初朱家去打砸老大住的猪圈，村里都传遍了。年奶奶当时就后怕，幸亏那时候把人骗走，要不然被打砸的就是他家。刚好老三那时候跟他说，把事推给老大那边，以后让老大跟朱家掰扯就行。哪里知道事情会弄成这样。崔莹莹也是坐立难安，她倒是没觉得事情跟她有关，但是主意是年里人出的，说是要祸水东引，让老大家跟朱家的人周旋去，他们就看个热闹。万万没想到事情搞成了这样。村里现在什么情况？还能什么情况？整个芋头村的人都出动了，孩子被带回去了，钱菊花一家被公安给带走了。听说领导是新来的，正愁没有大案子建功立业，钱菊花那边麻烦了，8成要定成拐卖案。你说什么？拐卖案？不就是童养媳的事吗？怎么就弄成了拐卖案？年高儿当着公安的面就说，他不认识钱婶子，也不愿意跟他回家，还说钱婶子拿糖哄他，说是老大跟老大媳妇同意了，才把他给骗回去的。你说他这些话一说，公安跟周围的人怎么想？10有8九是拐卖呀。崔莹莹愣了一会儿，你说年糕是不是故意的呀？他故意什么？故意跟钱婶子回家，然后说他拐卖呀？那不可能，年高儿才多大年纪，他怎么敢？你想啊，年糕平时那嘴就是开了光的炮仗，该想不该想的时候都啪啪响，伶牙俐齿能说会道，再加2个你跟我，脑子都不如他转得快，家还被朱家砸过，他要是存心报复，这招最管用啊。年丽人想了下，压根不信。你想什么呢？一个小孩子有这样的脑子？别瞎想了。你这人，哎，不管怎么说，这是不用老大家亲自上阵，只利用村里人抱团的习惯，把事情闹大，特别是找公安这招，让朱家以后都不敢去找年家的麻烦。这是以往打尽一箭多雕的事儿，就算不是年糕，那也是老大。
崔莹莹说年糕被钱婶子带走，是年糕故意被带走的。年丽人不信，但是他说这是年文景整治朱家，解决后患，年丽人信。那他也够狠的，把年糕儿放进一个有5个年轻男人的家里，他也不怕年糕儿被人给糟蹋了。这天年奶奶果真被公安找上了，除了承认跟钱菊花接触过，其他一个不承认，10个也不承认，就连钱菊花口中的50块钱定钱，年奶奶都说没拿过。那孩子是老大家的，我就算有心，那我也不能跳过老大干这事儿啊！我是孩子奶奶，我能干这种事儿吗？他说我拿了他50块钱，你让他拿出证据，我还说他拿了我200呢。年奶奶说的义正言辞，如果不是腿一直在哆嗦，可谓底气十足，等于是把他跟钱菊花先前说的所有话全部推翻了。钱菊花一下就成了拐卖儿童的人贩子。哎，你听说了没？朱家庄的朱家五虎叫人给一锅端了。这么大的事，那还能没听说吗？拐卖了芋头村年文景家的丫头，听说他跟公安交代，说是家里儿子多，娶不起媳妇，就想弄几个丫头回去，给他儿子当童养媳。这人是疯了吧？都什么年代了，还找童养媳？可不是，说是家里穷，想便宜点丫头在家养着，小时候给家里洗衣做饭干农活，长大了直接给儿子当媳妇，这算盘打得啪啪响啊！审案子的公安都被气笑了，说他愚昧无知。还有你听说了没？年糕儿叫朱家那几个小子给糟蹋了。真的假的？那朱家真不是人，不过没听我家里说起来呀。这种事儿男人能跟你说，都帮忙瞒着呢。哎呦，年糕儿以后肯定是嫁不出去，给老头子当续弦，人家都嫌弃他脏。干活干活，都凑一块干什么呢？一天天的就知道嚼舌根，干活没见你们这么卖力。村支书也很无奈，这些长舌妇有事没事凑一块嚼舌根，没事也被他们搅出3分事儿。支书，年文景家的活又没做完，这得让他们家交钱买了。八河沟的活是硬性的，每家的成年男性的活都是固定的，干不够那就只能花钱买。村支书想到年文景家现在的境地，不由叹了口气。哎，晚些时候我去找他吧。晚上村支书找到年文景，这事儿我知道了，我交钱吧。支书，这是100块钱，我买1年的工分。你就把先前半年的钱补上吧，下半年的可以还还。你这以后都不打算去干了？不打算去干，那活我确实干不了，我怕把自己累死，还养不活孩子。你要是有其他出路，那自然好。你脑子本来就比别人聪明，说不定还能闯出名堂。话是这么说，但是村支书比谁都知道，去年开始外头很多做小生意的人都发财，但是得有本钱啊。再说了，他们这种乡下人又能做什么生意？年文景连个家都没有，全身上下的家当就300块钱。如今他掏100买工分，剩下的那点钱还要管媳妇孩子吃喝拉撒。他要是把剩下的钱都拿去做生意了，家里吃什么喝什么？哎，丁秀还年轻，长得又好，你呀，要是继续这样下去，那丁秀愿不愿意跟你过都难说。就丁秀那样的模样，哪怕是个生了孩子的2婚女人，也有多少人抢着要呢？年文景站在原地看着手里的200块钱，半天没吭声。好了，文景，就冲你把年糕找回来这事，再穷我也跟你过，你不用担心我有外心，外头人怎么骂我都不管，只要你信我，这家我就守得住。丁秀，我对不起你，我一定叫你和孩子过上好日子，一定不让人再欺负你。他知道上回跟老娘好好的拉肚子，肯定是饭里放了东西。他那时候就知道丁秀的决心，他不是软柿子，他是为了他和孩子在忍。那一次他打了他，他就连他一块恨上了。他一度害怕丁秀真不跟他过了，害怕丁秀丢下他和孩子一走了之。村里熬不住打的媳妇，要么回了娘家，要么跑了再也不回来。他不该动手打他，他以后绝对不会再动手打人了。现在丁秀突然这么说，年文景绷紧的心弦一下就松了。媳妇，我对不起你，我不是东西，我竟然打你，我以后绝不再动手了，再动手我就多了我这只手。文景，我信你，